朋友早安，今天是2022年10月8日星期六。今天与好朋友分享赤鬼炙烧牛排。今天分享的是台湾大道店，地址是台湾大道2段170号。赤鬼牛排是台中名气很高的牛排店，点餐直接使用餐桌上的平板点餐。主餐有牛排、牛小排、猪排、鸡排、铁板面等。副餐面条、米饭，面条还可以选择多面或少面。接着选择蛋品和面包，蛋品可以选择蒸蛋或三分蛋。面包有酥脆和松软两种可选择。自助吧提供汤品和饮料，汤品有罗宋汤和玉米浓汤，饮料有冷泡茶、鲜草干茶和红茶，另外还提供热水及茶包。今天我们点了五分熟的菲力牛排和鸡腿排，在吃过的餐厅里面，赤鬼炙烧牛排是我们排名第一的选择。现在台中也有多家分店， Google 一下就知道了。最后，祝好朋友心想事成，平安健康，拜拜。